怎么看上海的挂牌减少？不重，我完全不 care，没有任何的关系。所有的专业的业内人士都不看挂牌量，你多也不看，少也不看，根本不关系。这个数据是可以人为操控吗？还是这数据可以从30万套一夜之间跳到3万套，怎么跳呀？就是怎么直接跳啊？自己删。他那个数据库呢是不删的，就哪一天他想起来了，把5年以上的数据都删掉，就变成3万套了。可是它不删，不是效率会很低吗？但是听起来好听啊，我们这数据库有30万条记录，呵呵，听起来好听啊，没用的呀。就你房东的念头，一个晚上变3次。我房东在晚上看个新闻联播，信心满满。看一个某某大 V 发言啊，信心跌到谷底。看了一下欧老师的直播，信心满满。房东的心态一个晚上可以变3次。请问，如果我房东的心态变了，我会不会专程给20个钟某街打电话，通知你贝某壳、链某家、中某源、美某联，通知小张，我的这个报价改了啊，我报价现在多少了？房东会打电话吗？会吧？肯定不会啊，对不对？他不打电话改价格吗？肯定不改啊，往上改呀。从来不会改的嘛。房东的规矩是什么？我报这个价格1200，还价还到1100。我心态好的话就还到1150，我心态差的话还到1050。房东改的是我到时候讨价还价的心理底线。但他不会改他。但我干嘛要去通知你啊？我今天挂1200，明天挂1000，不可能的嘛！打20个电话，脑子有病啊！懂了。所以呢，所有的数据库都是滞后的，没有任何一个数据库是当时的即时的，只不过是滞后1年、滞后3个月，还滞后1个月。关注新浪微博炒菜有房。